家庭常用的小苏打粉，在化学性质上属于酸性还是碱性？碱性，正确。好事多在台湾的第一家分店位于哪个县市？高雄，正确。 BTS 第一首在 YouTube 观看次数破亿的 MV 歌名叫什么呢？正确。 2026年第37届金曲奖最佳华语女歌手是由谁拿下？正确。茄子在植物学的分类上是属于水果还是蔬菜？水果，正确。数学课上常用的量角器通常是什么形状？半圆形，正确。近期兴起的 ASMR， 其中的 R 代表什么意思？直升 ，response，正确。酸甜的梅林酱是源自于哪个国家的酱料？苹果，正确。洗米水呈现乳白色，主要是因为直升米粒表面的哪一种成正确分？超人气儿歌 Baby Shark， 其中的鲨鱼爷爷是什么颜色的？ ，baby 下嘟嘟，绿色，直升拿到分数。近日通车的台北捷运三鶯线代表的颜色是什么呢？云姐，淡蓝色，正确。不小心被鱼刺卡喉咙的话，要先喝水还是咳嗽？咳出来，正确。离职的员工可以在离职多久之内，依然可以对前主管提出职场霸凌？离职多久？于文姐， 3个月，请补答。才1年， 1年正确。雄性的鸭嘴兽在身体的哪一个部位长有毒刺？于文姐，肚子，好，请补答。背吗？好，来下一题。用来熬制肉骨茶的皇帝骨出自于猪的哪一个部直升位？的颈部，正确。来，时间暂停，上半场结束。目前的比数 A 组7分，关组7分。好快哦！我们如果吃饭不小心被鱼刺卡喉咙啊，就是稍微轻咳把它咳出来，用气体把它咳出来。吃一口很大的饭呢。饭跟馒头好像是用淀粉去把它包住，但是你喝水是千万不要，因为你喝水水剂没办法包，而且那个水的冲力冲到会把它更深，冲到更更难深，夹出来。对，还是尽量就是稍微轻咳，看你有没有办法咳出来。那我们呢，有时候那个霸凌啊，职场霸凌嘛，如果说你要检举要告诉的话，哈，如果你已经离职了，离职的话呢，离职后1年内还可以提出申请。那如果说你还没有离职，你还在这边上班的话，3年内可以申诉。所以要注意，要小心。那雄性的鸭嘴兽呢，它其实它的那个毒刺啊是在后脚踝。哦，对，它后脚踝有毒刺，有分泌毒液，是为了呢跟其他的雄性打架。打赢的才可以去交配。好，可以为了抢地盘跟交配。7比7平手，刚刚池生快吓死了。那我们换珍怡上场。珍怡请就位。那你们这边还是宇文姐吗？对。好的，决战168，请出题。夜盲症主要是因为眼睛哪一个部位功能异常所造成？视网膜。正确。经典小吃龙凤腿的外皮是用什么来包裹食材？宇文姐，面粉。来，请补答。3。输什么膜啊？一个膜。下一题。手浸泡在水里起皱纹，跟人体中的哪一个系统有关呢？神经系统。正确。修辞中的鼎足对通常有几个句子组成？3个。正确。日本的海军咖喱起源由来是在1周的哪一天使用？来，宇文姐。周一。好，请补答。周日。好，下一题。企鹅会把什么东西丢进海里，借以确认周遭是否安全？正确。拥有文化历史的壁画《创世纪》是由哪位艺术家创作的？米开朗基罗。正确。被誉为全台最美的火车站的多良车站位于台湾哪县市？正确，台东。手机拍照功能 HDR 主要是优化照片的哪一个部分？宇文姐。画质。画素。请补答。应该是光暗的那个对比。正确。卡通蜡笔小新中的角色肥嘟嘟左卫门身上配有什么刀？宇文姐。武士刀。正确。政府推出的新青安2.0房贷个人年收入上限是多少新台币宇文姐？120万。请补答。3。150。时间到，挑战失败。A 组10分，关组12分。2026年8月1号开始走的新青安2.0，它呢就是你如果个人年收入超过200万，其实就不能申请。对，它有年纪限制啊。年纪收入的限制。对，那企鹅会把什么丢到海里？当然就是同伴。所以第一只，你看他们一直挤，一直都没有拿下去。后面好像有人会推它。对，所以
我前面比较衰。他会一起跟着这样看。对，看他下去有没有被空挤，有没有被吃掉。如果没事，大家才会跟着一起下去。聪明哦，所以其实他们是有什么差别？对啊，他们是很我是会把贼的赵哥推下去的那个人。好人性的。那我们那个基隆有名的基隆瑞芳啊，那种有名的龙凤腿，因为龙凤腿以前就是穷人家的鸡腿嘛，是它的外面不是面粉，它外面的那个皮其实是猪网油。猪网油。那其实刚刚在讲海军咖喱啊，它就是因为你也知道在船上啊，我们是很容易失去时间感，已经忘记今天第几天，今天礼拜几。所以呢，那为了提醒那些水手们日期的话，他们会就说，礼拜5就吃咖喱。所以你这一次吃咖喱，在下一次你就会比较好记，就像我们就知道说啊，我又过了一个礼拜。对，一个礼拜又过了一周，又过一周啊。好，那我们最后10比12，还是很遗憾的宣布 A 组挑战失败。